中共政府的债务余额存量规模达到了101.15万亿，正式突破100万亿关口，100万亿啊！这个呢是中共政府公开的债务，官方公开的啊，不包括什么城投啊、央企、国企这些关联的债务都不包括啊，隐性的也不包括啊。那么就这101.15万亿，按照中共官方说的14亿人计算，每一个中共国人的负债7.3万元啊。由于没有核心支柱产业，现在咱们国家经济模型2025年年初我就讲了，从收入支出型变成借债支出型，全靠借债，所以这个数值只能越扩越快，速度越来越快。一会儿咱们看历史数据就知道啊。中共现在确实是显示了社会主义的优越性，叫全民所有制啊。所以尽管中共国民社会大众每个人平均的现在的货币财富平均值还有多少？1.57万元每个人啊，平均啊，这么多吗？对，所有的中共国民的居民存款总额啊，官方数据减去所有全民各种信贷的信贷总额，再除以14亿，所以每一个居民的货币财富平均还有1.57万元。但是如果摊上国家这100多万亿的负债，7.3万的负债，那么中共国民每个人目前净在身上的就是6万块钱的净负债，而且这个额度扩大的速度极快，有多快呢？2008年中共官方公告的第一个数据坎，08年中共的政府债务余额10万亿，到了2021年13年之后，2021年底中共说多少债务余额多少？50万亿。那么从10万亿到50万亿用了13年。那么从2021年底到2026年的5月份啊，4年的时间，就是4年多一点的时间，4年啊，这个时间，那就从50万亿发展到了100万亿。听明白了？10万亿到50万亿走了13年，50万亿到100万亿只走了4年。所以按照这个加速度，2028年啊，中共国的债务政府啊，仅仅是政府的债务公告的，一定会在150万亿到200万亿之间，不可能，任何可能性都不可能小于150万亿。但突破200万亿，按现在统计方式，除非大问题啊，可能也不是特别大啊。但是到2030年，只要还是中国共产党领导，那么债务的余额一定超过200万亿啊。所以那个时候，伴随着中共国的人口减少，2030年，如果中国还没有倒台，每一个中共国人荣耀的就背负上20万元的债务了，20万元，印个徽章，每一个中国人印个徽章，上面写着负债20万啊，社会主义国家嘛，全民所有制嘛，好吧？那么在中共自己公告的这么一个情况下啊，大家能够看到这么大的一笔钱在负债的体制里面啊，所以我们就看一下未来的中共要怎么办了，大负债时代啊。所以呢，现在中共面临这么大的一个债务，庞大的一个债务，那是勒紧裤腰带，带着全民过苦日子呢，还是突发奇想另辟蹊径呢？好，我们看看这个信息，再引导我们看一下中共国现在到底是过苦日子踏实了，还是中共拍脑袋又开始干一件很神奇的事。正好可以用上逻辑学的思想，让大家看看为什么中共国债务能涨得这么快，太恐怖了啊！你们想想这个债务的增长，这个数字太恐怖了，而且这个数字跟中共国的赤字对不上，这是恐怖的点啊。那么呢，就从中共国最近的国家统计局公开的数据，我们看一下，今年4月份异风突起，4月份虽然社融数据超级差啊，4月份一些数据超级差，比如说社零数据超级差，但有一个数据表现极其抢眼，叫 PPI 工业品出厂价格，竟然同比上涨了2.8%，环比上涨了1.7%，这是差不多4年来最亮眼的数据了。紧接着呢，规模以上工业企业的利润同比增长了多少？你们猜一下，24.7%， 24.7%。这个数据简直亮眼到难以想象啊！这10几年都没有这么亮眼的数据了。
所以在整个国家经济这么差，我说社融已经差的不能再差了啊，社零也极其这么差，其他的数据像这种债务这么高的时候，结果这么亮眼的2个数据，让很多人觉得，中国的工业品生产是不是特别牛逼，成为经济的支柱产业，中国经济要企稳了。那我们就继续老话儿，知其然，知其所以然，举一反三，融会贯通。想看明白这一类问题，为什么叫逻辑学很有意思？你就看一下细分呗。我们先看一下为什么都那么差 ，PPI 这么棒。一看 PPI，原来除了3类产业以外，全是下跌的，而且很厉害。但就这3类产业快速上涨，一下就把整个 PPI 蹬上去了。哪3类？第一类叫算力产业链，咱们上回讲了，跟数据、计算机有关的算力产业链。第2类有色金属产业链，第3类石油化工产业链啊，大家想一想啊，这里面可能我们能理解的就是石油化工产业链为什么会上涨，习惯叫输入型通胀。美国和伊朗打仗吧，啊，那可能我们的原油进口价格会更贵，所以输入型通胀啊。那另外2个呢，有色金属产业链和算力产业链怎么增长的呢？好，我们把 PPI 上涨放在这儿。这3个啊，也就是算力、有色金属、石油化工，就这仨涨，剩下全跌，而且跌得很惨。但这仨的涨就覆盖了。那紧接着我们看第2个，规模以上工业企业的利润增长在哪3个领域呢？也是3个。第一个，计算机通信和其他电子设备制造业，同比增加了107.7%。第2个，有色金属冶炼和盐压加工业，同比增长了117.8%。第3，化学原料和化学制品制造业同比增加了73.4%。这3个领域利润增加了将近8000亿啊，占了全部规模化以上工业企业新增利润部分的100%啊。再一看细项哦，除了这3个领域，其他全都不赚钱或严重亏损。农副产品加工、食品制造、烟草、印刷、非金属矿物、黑色金属冶炼、盐压、电力、热力生产、水供应等等等等都不挣钱。而到了汽车、整车和零配件、房地产、家具、建材、服装、普通消费品等严重亏损。哇，有意思吧？也就是我们 PPI 数值这么漂亮，就靠3块：算力产业，算术的算，力量的力啊，计算机有关的；有色金属产业，石油化工。哎，这是3个。那要看规模以上工业企业利润呢？计算机通信和其他电子设备制造业，有色金属冶炼和盐压加工，化学原料和化学制品。名字不一样，内容内核几乎全是一样的，就是正好这仨对应这仨，除了名字叫的有差异，里面所包含的内容几乎全是一样的。那剩下这边剩下的几十项全是大跌或者不增长。讲到这儿是不是有点明白了？大家事出反常必有妖。为什么除了这3部分，剩下都喋喋不休呢？跌跌不休，下跌。这仨，哎呀，长得这么好，一下数据带的好看。什么因素导致其他产业都不挣钱，严重亏损？这3个产业利润不是翻倍、翻几十倍、上百倍的增长。好，我们一看啊，明白了。再一看对应信息，明白了什么？根据今年两会中共发改委政府的报告，4月份开始，就从今年第2季度4月份，有一个大事情在全国展开了。这个事情是什么？今年4月份，中共中央政治局会议明确也进行了公告。4月份，中共国家数据局也印发给全国所有各部门、中央各部门和地方政府印发了2026年数字经济发展工作要点。4月份我们开始什么大行动？叫新质大基建，新旧的新，质量的质，哎，跟当年的新质生产力，以新能源为代表的新质生产力字儿前俩一样，现在叫新质大基建啊。新质生产力都知道了，已经没戏了，不聊了，失败了。现在国家要干一个新质大基建，来，牛吧？啊，又是在伟大领袖习近平的领导下，直接领导下再次开始了一次史诗级别的辉煌行动。
有多辉煌呢？根据明确的中共中央文件，今年围绕新制大基建6张网的建设，仅仅这一块，2026年要投入的资金有多少？7万亿人民币以上，7万亿以上，一年没听错，大家去查一下政府文件就知道了，明白了吗？实际上就等于第2季度、第3季度、第4季度这7万亿要在新制大基建这一块花光。那这次提到的什么叫6张网的逻辑呢？因为传统过去的大基建叫铁公鸡、铁路、公路、机场、铁公鸡，这次中央文件写了叫彻底这个分类要打破重组，打破重组的思维，跟当年傻逼习近平中国的军队传统模式打破重组一样。那这样子的中国未来的新制大基建要打造成什么？叫物理底座、能源底座、数字底座的3位一体现代化网络。这词儿多牛逼啊！我他妈在国务院参事这么多年，原来在发改委高技术司待过，我看这词儿都不知道讲的什么意思，反正就很牛逼的概念，很好听。那这6张网分别是什么？水网，这叫物理底座基础；新型电网叫能源底座核心；算力网叫数字底座核心；新一代通信网叫数字底座触角；城市地下管网叫城市生命线；物流网叫流通血管。6网，好吧，7万亿。那么其中水网、城市地下管网、物流网都是以前已经大基建中建设了很多了，这次完善为主，花的钱会比较少。那新型电网、新一代通讯网以前就有电网有通讯网，这次叫优化，根据现代化网络需求优化，也投入的不多。那么7万亿主要投入的是什么？看出来6个网，就一个叫算力网，算术的算，力量的力，算力网，全新构建的网络这次的新制大基建的重点核心领域那关于这个算力大基建，就是算力网的算力大基建，我在以前直播讲过了，里面的东西详细讲过了，不重复了所以现在明白了吗？已经开始明白了，我们4月份这么优质的数据，一定跟这7万亿的投资投到算力网新建有绝对的直接关系。必须得说，我们伟大领袖傻逼习近平是真的牛逼，这他妈新质生产力完蛋了，又搞了个新质大基建，就这个人的自知之明就是他没有自知之明，真的到了我觉得应该算是之罕见的一个程度吧。我上回跟大家讲了，因为没有时间没跟大家罗列100多个项目上台，不是他妈杳无音讯，就是彻底完蛋。就是您他妈的干了他妈3年，把国家搞成这个样子，钱花成这个逼样，但凡是个人，只要他不是傻逼到极致的，都应该开始质疑自己的判断了搞个新质生产力，干他妈那么多钱，几十万亿花了，屁玩意儿都没有，你还不质疑，不转身就他妈来个新质大基建，牛逼。所以这个加速生也好，加速师也好，小学生也好，我们必须说这个名字绝对不是白叫的，牛逼，大家都一样真的是牛逼，好吧新质大基建这6张网，特别是算力网，在地方被直接细化成什么？以算力网为核心，数据网、卫星互联网、工业物联网、能源网什么什么城市感知网、AI 基础建设工程等等4月份的地方政府、中央政府围绕此进行了投资。那么泼天的富贵4月份开始7万亿，泼天的富贵砸到什么领域了？第一块砸到就是算力芯片、半导体一体机、服务器、政府服务云、大型本国替代标准项目砸进去了。所以大家就能想象了像计算机、通信、其他电子设备制造业大细项里面，你们能知道吗？刚才我讲这2块里面呢，有一个细项叫单独的半导体专用材料，这个细项4月份这个领域的利润同比增长，谁能猜出来？跟去年相比同比增长多少？我告诉大家，同比增长601.7%，听明白了？太有钱了，601.7%，哇在这次中共的政府采购中有明确的文件需求，就是国产化替代是
主旋律。什么意思？为闭关锁国做准备。什么叫国产化替代？外国东西都不用了，都用中国自己产的，这叫国产化替代。咱们也知道，就他妈一个都替代不了，这就骗傻逼习近平能干出这事儿来。但是他就喜欢，就叫国产化替代是主旋律。所以只要任何企业能打出纯国产化、自主可控或者国家特定资质的牌子，相关产业进入各地方的项目工程是不需要进行市场化竞争的。因此很多市场公开售价同类产品10万元甚至5万元的算力产品安全系统，这次政府采购中标价100万是常态，最高能标价400万啊，市场10万是400万卖给政府，这都属于叫排他性产品啊。这些价格我们可以在政府采购网中公开看到，但因为已经明确要求了国产化替代主旋律，所以这么高的价格你也没法提任何的疑义啊。中共政府不怕给大家看到，就这么一个理由啊。我是不太懂啊，这个傻逼习近平这个国产化，他难道就是美国都做不到国产化替代啊？美国都知道最简单的数字化产品里，很多相关的芯片核心的都是全世界日本呐、韩国呀、其他国家生产的。现在整个全世界数字化产品是一个全球联动的，美国都做不到全部国产化替代，中国做国产化替代，哇，这他妈得多傻逼的人才能信这个理由？想不明白了啊！但是既然那个傻逼想做，他又是加速师，就让他做吧。那这种非市场化的超级暴利，就给了中共大量白手套企业或者关联这样的企业难以想象的账面利润啊！当然，这种疯狂利润的背后，肯定有极可怕的灰色利益链和回扣空间。所以这咱们也能知道，这7万亿里估计有6万亿又进一波人腰包了，又一大帮人创富了，中国又多了一帮亿万富豪啊！原来的亿万可能都变百亿了啊！想想啊，7万亿啊，这个事儿真的是大家皆大欢喜啊！傻逼习近平拍脑袋，所有中间的人花钱买干啊！所以我们第一部分在 PPI 分类中叫算力产业链的啊，在规模化以上工业企业利润分类叫做计算机、通信和其他设备产业的，怎么暴力增长？大家明白了。讲完了，我紧接着说那第二块呢？第二块咋回事啊？老詹，有色金属研压产业，这个怎么也暴力增长啊？名字难懂。但是其实指的是什么？有色金属加工制成的高密度带材、镶材、线材，专门用于计算机服务器算力中心的制作。比如像 AI 服务器算力芯片、通信基站、高端主板的核心基础材料都是高精度的电子铜镶，而数字基建算力中心的庞大冷却系统、高密度散热片主要材料全是铝材。至于芯片封装啊、光通线组件啊、光切接入口等，都是大量的键合金丝、靶材等等所以大家又明白了，第二块 PPI 分类的有色金属产业链规模以上的有色金属冶炼跟研压产业暴力增长，还是他妈跟这有关，还是围绕这7万亿。那第三部分有人不理解，石化产品这怎么会呢？那不是化工吗？所有采购的计算机跟网络系统就一块花的钱，你就想吧，由于国产化替代的需求，竟然全部都放弃了物美价廉像美国 3M 等公司的产品。什么产品呢？用国产化价格超过50%到1倍的电子氟化液制冷，连制冷液都不用人家的这个物美价廉的，要用中国的价高质次的。对啊，这么庞大的算力网，就光这个制冷液购买的需求就是个天文数字我是不是很明白？就是他妈的，你用国产化替代，制冷液也会泄密吗？制冷液也他妈有问题吗？不，反正既然习近平这个傻逼不懂要国产化替代，所以连制冷液都国产化替代还有像这种整个大计算机各种系统里出现这种腐蚀漏液的地方，特别是冷却系统复杂环境里需要高端的像氟橡胶硅橡胶等特殊化工材料做的管道和密封，还有像这种环氧树脂聚酰亚胺就是 PI 膜，所有构成了芯片跟主板的肉身，
还有像这种液晶聚合物、特种塑料、高端天线啊、高速连接器中的使用材料等等，大家明白都是化工产品啊。那这些呢，中共国生产的基本上都是价高质次的啊，国际的很多都是价廉质优价廉的啊。中共国的化工类的龙头企业，同类产品跟国际相比都不行，但是呢，这次都以远超国际同类产品的价格被海量订单拿走了。为什么？就讲了嘛，国产化替代啊，再加上用来什么清洗时刻芯片的高浓度的硫酸呐、氢氟酸双氧水啊，只要纯度识别能达到电子级，价格和利润就比传统的这些什么硫酸、氢氟酸价格超几百倍，没听错啊，几百倍。至于三氟化氮呐，什么硅烷用来光刻腐蚀用的、刻蚀用的高纯度气体，价格全是跟着骨头往上涨。国产化替代啊，所以现在明白了，第三块按照 PPI 分类，什么叫石油化工产业链？规模以上工业企业利润分类，化学原料和化学制品制造业高速增长，看明白了吗？7万亿啊！所以摆事实讲道理，大家知道了吧？摆事实讲道理。今年4月份，在所有经济数据很差的时候，中共国 PPI 和规模以上工业企业利润增长，两边全部来自于3个领域啊，计算机相关的领域占据整体利润增长份额50%左右，有色金属、冶炼和盐压加工业占领整体利润增长份额25%左右啊，化学原料和化学制品制造业占据整体利润增长25%左右。除了这仨，剩下中共国所有产业，不管是出厂价格还是利润，不光没有增长，大部分都在严重的亏损中啊！7万亿啊，一年去网上查一下啊，问一下人工智能都可以。要花光7万多亿。2026年全年，中共根据预算用于整个国家14亿人所有领域社会保障、教育、医疗、卫生、就业等等加在一起的资金预算10万亿多一点儿。这10万亿包括了全中国所有教育人员的工资奖金、学校的各种建设、所有科研机构的经费、公立医院的运行保障、医保的补贴、全国疾控系统的建设、公立医院的各项建设、医疗设备的采购、养老金补贴、就业补贴、失业保险等等600多项，跟所有这个国家每一个人生命生活有关的，加在一起10万亿。然后他妈新制大基建就一个狗屎玩意儿，一年就7万亿，牛逼！真的牛逼！这国家不死我都见了鬼了，我跟你说，就是不把自己玩死，真的是他妈见了鬼了，我跟你讲。而且就跟我上次跟大家讲过，这种大基建算力大基建为什么特别差，效率特别差？因为实际上算力大基建有一个基础。就是算力化体系要搭建一个模型啊，这个东西的不管对企业、一个小企业、大的机构和国家，在高技术领域都是特别难的一个需求。这个模型搭完了，构架搭完了，才涉及到基建跟采购。可是能做出这样的算力构架师，在整个中华人民共和国合格的团队都不可能超过10个，就不可能。因为我毕竟当年做的集团就是技术公司，2000多计算机人员，就是他们的工程师软件工程师，就是干这个事儿，你得懂得整个政府有关部门要做事的政府所有的流程、模式需求，你还得了解整个数字化所有产品使用的功能用力，然后把这两者全了解清楚，然后充分融合，进行整个框架模式的搭建跟设计。你他妈难在哪儿？就是懂技术的有几个能懂政府？懂政府的人谁他妈怎么可能懂技术？况且政府里面能懂整个各板块都运行的，要做一个模式，哪儿他妈找这种人去？就是你根本不可能。这个难题有多难？世界性难题。大家还记得川普刚当选上任的时候，马斯克拍脑袋带一帮人去拿技术手段，试图解决政府难题。
最后结果什么？铩羽而归，到现在看不见成效吧？啊，他那效率部没说成效吧？你以为技术团队解决他妈政府难题搭构架容易呢？马斯克解决不了的问题，操，中共干了，因为有钱。那怎么办呢？很简单，就不搭构架了，主要资金用于什么采购和基建就完了。那搭这个玩意儿，你买这玩意儿干他妈什么用不重要，因为就是为了把钱花了啊。那花完做这个东西呢，谁他妈有条件去维护和使用啊？你怎么用都不知道。再加上数字硬件淘汰率很高，2到3年的时间，很多硬件就过时了啊。如果还有什么国产化，他妈厂家供货商倒闭，剩下的就是一堆垃圾。咱已经清楚的看到2025年花那么多资金买的 DeepSeek 全中国呀 ，DeepSeek 的一体机现在全在仓库里吃灰，就是你没有人用这个东西干嘛使？谁会用啊？不知道啊。但是我们很神奇的看到这边经济在快速崩塌，这个不傻逼，但凡有一丁点不傻逼的人，你都花了这么多钱把国家搞成这个样子，自己公开说从他妈的你上任的时候啊，一共才10几万亿负债。习近平上任的时候13年是多少？我忘了啊，是18年13亿还是10几亿的负债？你玩到现在100多万亿，从10几万亿玩到100多万亿，你干这么牛逼的事儿，你把这个国家啊，你真的你自知稍微有一丁点自知之明，你谨慎前行啊！结果呢，操，都这样了，还他妈大刀阔斧另辟蹊径呢。大家记住一词儿叫无知者无畏。习近平是不是我们典型代表？无知者无畏，什么不懂？就是你看他所有涉及领域，你以为他懂心智生产力吗？你以为他懂芯片吗？你以为他懂供应链改革吗？供应链吗？你以为他懂得内循环、外循环、双循环吗？什么都他妈不懂，无知者无畏，不懂，拍脑袋干 PPP、P2P， 他妈特色小镇啥都不懂，啥都敢干。国家现在这样了，7万亿，而且全是借的，这7万亿全是借的，都是政府负债。所以呢，你们想中共活的时间长的人，挺难帮你们实现这个愿望的。因为我觉得站在我们这头，就是想把中共搞垮的，有一个最核心的力量，叫傻逼习近平啊，他天天都得想着让中共离死更近一点。2025年、2026年1年0.5个月的时间，30名上将啊，不是他妈的抓了，就是消失了，就是没了，就是提前撤了、退休了。占中共整个上将团队的90%以上，我操，这老牛逼了！我觉得这个人真的是神一样的人存在，就是你们打不过要让中共倒闭的人，最核心的一个助力就是习近平，就他不把中国搞死，不把中国共产党干死，他是绝不罢休啊，绝不罢休。当然了，这个首先第一个事大家就知道了 ，PPI 上升和规模以上工业利润增加是不是好消息？还是作死的信儿啊！但是呢，这个过程中，我们老百姓还是要倒点霉的，因为现在我觉得中共已经到了很疯狂的一个阶段了。我上回跟大家讲了啊，1年16个月的时间，每个月都出台1个多的政策，就为了一件事儿，剥削老百姓，从社会上卡钱啊。这边缺钱，借钱也得花；这边呢缺钱，老百姓剥削到死，压榨财富啊！所以呢，又是一样。5月份已经出台了一个了，上次讲过了，结果没讲全，又出台一个新的政策。前年5月27号，在中共的命令下，香港金融监管局发布了通告。当然，这个幸福的好点，它不是对全中国老百姓的，对一部分有钱人的。就是什么意思？内地居民到香港开立投资账户的，新增了3项监管措施。就是你们老说，经常有人问我，钱放在这个银行，放那银行安不安全？在香港怎么样？啊，开户倒查的时间是从2023年1月1号开始倒查，特殊情况可能还往前推，那就没有尽头了，不知道什么时候倒查。这么做表面上啊，金融监管局是为了加强香港的反洗钱这个力度啊，增加一些措施，很像是一个正常的政策手段。但是2个超级异常的点，导致这个行为一实施出来，所有金融圈里的人就炸了啊！炸了哪儿？这就是一次彻头彻尾的把所有在香港投资人的钱又全干没了的中共操纵市场的一个行为。
这两个很异常的事情在哪儿？就是为什么这是异常？这就我说的内行看门道，外行看热闹。外行看了不明白，哎，这不是监督洗钱吗？内行一看就不对了。第一个异常在哪儿？就这种事儿出现，按照国际惯例反洗钱吗？那如果有海量的内地的用户在香港都开立了投资账户，并且大量投资转过来进行香港投资，这个问题就已经不是个性化问题，而是共性化问题了。那换句话叫什么？就出现了系统性漏洞了。你没有系统性漏洞，怎么有海量的内地用户能够各种方式，反正不按照规定、不按照标准把资金转到香港开设的投资账户进行投资呢？那这种情况下，审核所有金融类似的事审核，重点打击的全部都是中间部门银行内部的合规审核部门客户经理、中介机构、律师事务所、会计师事务所、客户公司注册机构等等，都打击他，因为他先断了，你才能够弄完了才能够抓这边的相关的用户因为这么大规模的违规用户到香港开户转移资金进来，一定是批量的专业协助者系统性的通道和内部的默许共同构成的，所以打掉中间环节才能杜绝这种事情发生有些朋友可能不懂金融，你们可以看看最近东南亚的泰国呀、越南这些国家发现有人非法手段，比如拿了护照啦，拿了长签啦，你看看新闻，重点检查的一发现这边人被偷办了身份了，政府马上查的是谁给他办的，渠道在哪儿，哪些部门在哪儿，因为掐死了这个就能避免以后类似的事情发生了。你看看新闻都是这样。但是这次很有意思作为一个干了30多年金融的这么一个人，负责任告诉你，我这辈子是没遇见过这么大规模的中共的国内的叫大陆的用户、内地的用户在香港干这个事投资，完全不清查中介，只清查终端客户。对呀，我没见过，我听都没听说过所以这全球罕见，我还找 AI 给我验证，确实全球罕见，就没有这么干的，一定查中间，不会这么干的那我能想到的唯一原因是什么？就是中共想要这边的钱，但是中间这个事儿当年一定是中共默许或推动的，就让你们去投资的，所以这个事儿一定涉及到了大量中共国内的银行、券商、监管部门，甚至有关部门的领导，所以不能查。这事儿是中共驱动的干的，干的原因可能很多，最大的可能性是因为前几年中共单方面撕毁了一国两制的制度，所以造成香港在很短时间内走了大量的精英和资金，连政府的官员都走了很多人，一下子香港冷清了中共应该是担心那个时候香港快速完蛋，所以采取了一些手段，这边让香港大量的输入内地人员，所以香港的英才计划的门槛跌到地板上了，谁都能他妈当英才。这边呢就是默许内地人员去香港开户大量的资金进去，带活香港的市场投资市场，所以所有这边的审核不是默许就是推动，所以才形成香港好像又恢复了点让香港度过了前几年那个时候的最大难关。所以这个事推手就他妈是中共干的，但是中共这2年太缺钱了，就想到这些人了。尽管推手是中共干的，但这事儿本身是违规甚至违法的那这些都属于违规违法资金了，这都可以用了。所以中共现在就等于使一招，把这些有问题的钱都全搂到自己手里，所以没办法，所以不查中间，就是国际上为什么叫罕见不查中间，就他妈查终端用户终端用户查完了扣留资金。所以第2个异常就是对这次通知中资金的扣留，叫什么？账户关闭。怎么就关闭了？听这是原话。若发现客户资金来源不合法，你这个很理解，来源不合法，关闭其投资账户。听好了，若发现或违反中国内地任何资本管制法规，我的个老天哪！大家想想，中国内地任何资本管制法规，那他妈可多了去了，那就100%违法了，100%。就是有几个是通过他们外汇管理局正常走手续在香港，然后获得自己的批示，最后开账户入资的。听明白了这次的这叫违反中共
中共国内地任何资本管制法规，我操，太厉害了！再狠的是什么？叫关闭其银行投资账户，但是怎么关？关闭后账面资金怎么处理？如何申诉等等，全都没有解释。这又是个极端罕见的。这种只谈关闭不解释资金最后如何去处置具体细节的，国际上习惯叫什么？金融叫自由裁量权。而一致涉及到自由裁量权，也就是什么意思？就规则不明确，由人工来决定，拍脑袋人定，人说你违法你就违法，人说没收就没收，这叫自由裁量权。这个词儿一出，记住了，在金融领域预示的是巨大的风险。正常的情况啊，全世界你看正常的这些西方金融国家出了这种事儿，都会针对哪些不同的情况，会采取不同的关闭方式啊，是限期转走资金，还是资金被暂时冻结，补充什么资料，怎么申诉，或者确认非法或犯罪资金长期冻结等等啊。所有的中共国人都很清楚，我刚才讲过了，在国内的资金通过正常外汇管理局，甚至要报商务部审批的手续，到香港开立账户，就不可能有人这么做，做不了。所以呢，现在又是自由裁量权，那这个全部都是违法和违规资金啊。然后紧接着啊，这次香港金管局人家写了，叫每一笔资金都能完整追溯原始合法证明的要求。我操，能证明吗？能证明吗？自由裁量权加上每一笔资金都能完整追溯原始合法证明，哇，牛逼了啊！因为当这两点加一块，就和金融市场、自由金融市场两个天然属性矛盾了。什么属性？可预期，可退出。那么自由裁量权就不知道预期不了，不知道你要怎么干，就没法退了，你他妈关闭就锁死了。所以全世界的金融市场为了能吸引客户，都是尽可能把规则写得清楚的啊。像这次香港金管局通知，我操，写这么模糊的啊，什么资金会冻结，什么情况只销户，什么情况资金转走，什么时候会被调查，怎么申诉，怎么处理，通通不写的。自由裁量权，我操，我也是没见过的，我也是没见过的啊。所以市场呢，金融市场就只能做最坏的预期，因为金融市场对不稳定性、不确定性的敏感性最高，直接就是钱呐，直接就是钱。所以香港金管局这次的通告为什么很不正常？带来的是香港金融市场的恐慌情绪蔓延，可能发生挤兑啊、大规模资金转移啊、信用崩塌，一定不是香港金管局，一定不是香港金管局愿意这么干的啊！香港是全世界毕竟到现在也算著名的国际金融市场，最重要就是取得国际资本的信任，你得稳定啊，你不能拍脑袋呀。但是为什么还这么干？那一定是中共因为政治需要，就是对钱太需要了啊，所以要求必须把话语变得很模糊，这样就能把所有人的钱卡死啊，尽可能把大家的钱都收到兜里。这么做虽然对香港金融市场伤害最大，但是能让中共把所有这些钱，甚至于100%投资资金都自己拿走，达成一个最好的一个相关结果。这可能是中共最需要做的一个事儿，好吧？啊，一次针对海量的违规客户，完全不检查通道的反洗钱审核，一次使用自由裁量权，对发现客户资金来源不合法或违反中共国内地任何资本管制法规的，关闭其投资账户的通告，然后就可以轻易的把所有当年怀着美好梦想在香港开立账户做投资人的韭菜一次性给割清了啊！所以大家想想，中共是多矛盾，且自己让自己必然垮台的一个政党啊！经济啥都干不了，没有核心支柱产业，这边还他妈得借7万亿，忙着打水漂让他没。由于这么疯狂缺钱，然后把香港的品牌也豁出去了，根本不在乎这个行为对香港这个国际自由金融港的品牌伤害多大，钱收回来。就这种政党人应该算精神病加上他妈癌症晚期了吧？好吧，不然的话怎么就干出这种事儿来？咱就想不出来。我操，你还人民币走强了，
咱们不聊人民币的事儿，全世界除了中华人民共和国，我就问问你，货币的基础价值是不是叫货币？叫价值依据，不是价值尺度跟交换依据啊？背后叫信用啊。我问问你，一个国家他妈货币不让你自由取钱，取钱得开证明，还他妈得叫派出所啊？然后不让你他妈自由流动跟自由使用，你他妈想换个外币还得一堆证明，5000块钱以上没有相关证明，以前换完了还他妈得封你账户，这他妈是货币吗？就是你跟我聊人民币，我说我觉得挺逗的，很多人跟我聊人民币，全世界你给我再找一个，苏联已经倒闭了，你给我再找哪个国家货币？就这个钱，你他妈自己的钱存了以后，你他妈用不了，你转不了，换不了他妈其他的钱，干不了这个，干不了那个，你他妈管这叫货币？哎呦我的老天呐！啊，这真的，我确实是，我也不知道，就是说这个你是你病得轻啊，我是说实在没办法了，存现金搁家里，但是我也不知道是不是你病得轻还是我病得轻。就是全世界除了中共国，其货币再说一遍，信用为基础，交换依据，价值尺度，自由流通才叫货币啊，大哥，自由流通才能叫货币啊。中共国你那个玩意儿都流通不了，取不了，存不了，都被控制，想拿走就拿走，你他妈能管这叫货币？